禅师领任执掌归去贤，大家晚安。晚上轮到佛学导读，那么焦点的我们现在开始。风颂伦理女人第四，子曰：女人为美，则不止人，焉得志？子曰：不仁者不可以久此曰，不可以长此乐。仁者安人，智者利人。子曰：为人者能好人，能恶人。子曰：我至于仁矣，无二也。子曰：富以贵，是人之所欲也，不以其道得之，不耻也。贫与贱，是人之所恶也，不以其道得之，不弃也。君子弃人，呜呼！成名。君子无忠实之间为人，造次必于世，颠沛必于世。子曰：我未见好人者，恶不仁者。好人者，无以上之。恶不仁者，其为人矣。不使不仁者，加乎其身。有能一日用其力于人矣乎？我未见力不足者，盖有之矣。我谓之见也。子曰：人之过也，各于其党观过，斯之仁矣。子曰：朝闻道，夕死可矣。子曰：士之于道，而此二一二十者，谓子与义也。子曰：君子之于天下也，无敌也，无莫也，义之于彼。子曰：君子怀德，小人怀土；君子怀行，小人怀惠。子曰：放于利而行，多怨。子曰：能以礼让为国乎？何有？不能以礼让为国，如礼何？子曰：无犯无畏，患所以立，不患莫己之，求为可知也。子曰：参乎吾道，欲以贯之。曾子曰：为。子之门人问曰：何谓也？曾子曰：夫子之道，忠事而已。子曰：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子曰：见贤思齐焉，见不贤而内自省也。子曰：事父母己见，见志不从，又见不违，劳而不怨。子曰：父母在，不言，劳而不怨。子曰：父母在，不言有，有必有方。子曰：三年无改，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子曰：父母之廉，不可不知也。一则以喜，一则以惧。子曰：古之言之不出，此公之不待也。子曰：与曰师之者先矣。子曰：君子欲纳于言而敏于行。子曰：德而不孤，必有邻。
子游曰：是今说，时日矣。朋友说，斯乎矣。风颂论语离人第二次，子曰：离人为美，则不处人，焉得志？子曰：不仁者，不可以久此曰，不可以长此乐。仁者安人，智者利人。子曰：为人者，能好人，能恶人。子曰：我至于人矣，无二也。子曰：不以为世人之所欲也，不以其道得之不辞也。贫以见世人之所恶也，不以其道得之不弃也。君子弃人，无乎成名？君子无终始之间为人。造次必于事，颠沛必于事。子曰：我未见好人者，恶不仁者。好人者，无以上之；恶不仁者，其为仁矣。不使不仁者，加乎其身。有能一日用其力于人与夫？我未见力不知者，盖有之矣。我谓之见也。子曰：人之过也，各与其党，观过失之人矣。子曰：朝闻道，夕死可矣。子曰：士之于道，而此二一二十者，谓之义也。子曰：君子之于天下也，无敌也，无莫也，义之于彼。子曰：君子怀德，小人怀土；君子怀行，小人怀费。子曰：患于利而行，多怨。子曰：能以礼让为国乎？何有？不能以礼让为国，日礼何？子曰：不患无位，患所以立；不患莫己之，求为可知也。子曰：参乎！吾道欲贯之。曾子曰：为子痴门人问曰：何谓也？曾子曰：夫子之道，终是而已。子曰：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子曰：见贤思齐焉，见不贤而内自省也。子曰：事父母己见，见志不从，又见不为，老而不厌。子曰：父母在，不饮油，油必有方。子曰：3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子曰：父母之廉，不可不知也。一则以喜，一则以惧。子曰：吾者言之不出，此攻之不殆也。子曰：与曰师之者先矣。子曰：君子义纳于言而敏于行。子曰：德不孤，必有邻。子游曰：是今说，斯如矣。朋友说，斯乎矣。风颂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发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
等待十字点神边，云野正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县，说言显化在股东，南北两局连中续，本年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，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尊，吾往敕令即下生，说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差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枉阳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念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时刻，一刻再刻3刻4刻5刻6刻7刻8刻9刻10刻手。爱想起舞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叙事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冯维凡，弟子沈荣卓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呈现于天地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子仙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宫活佛，地宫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
世世界和界和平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祈求求风风调调雨雨顺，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纳。来吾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弥勒勒尊佛。尊佛。来吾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来吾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点人师领任执掌各位千贤或学导读到此，感恩大家晚安。好，感谢辉煌领任为我们导读，各位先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领任晚安，感恩领任，慈悲。再见晚安，感恩啊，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